跟着通勤族进入火车站，佳慧开始面临一连串的判断考验。不是这一班，这一班是7点半，大概还要再过1-2班车才是。若非我们提醒通勤列车都可以搭，佳慧恐怕会在月台上干等40分钟。以固定模式降低内心的不安。从内坜到中坜，搭的班次、第几车厢上车、下车后走的路线，甚至出火车站之后再转角拿报纸，每天一模一样。台铁一位站务人员细心地发现了佳慧有轻微智能障碍。他们看到我和妈妈，就告诉我们就可以买半票。佳慧和站务长的互动，促成了台铁和伊甸基金会的合作。台铁这次选定我们，跟我们一起这样合作，其实真的是对我们孩子也是一个很大的鼓励。制作月饼，佳慧负责最前端分馅料，咸蛋黄要先控制1个10公克。咸蛋黄是几克？对。好，香柚馅是几克？香柚是30。看似简单的动作，需要伊甸的就业辅导员拆解、教导、时时提醒。佳慧花了1年多才慢慢上手。2只手，预备，好了，开始。备料、搅拌、烘烤、包装，知道如果有困难，马上会有人伸出援手，让他们不怕慢、不怕犯错，表现越来越好。認真多本唔看。我會上網大標。啊，我說好好表現。他說我會上網大標，我會努力。想着得好好努力才能做出好东西。享有月饼清爽、奶黄浓郁，里头还多了克服先天障碍、认真的心意。3间烘焙工厂56位庇护性员工，已经有23位拿到了丙级烘焙执照。这些身障朋友们很努力，也希望大家能够肯定他们的技能与手艺。認真做本唔看，捱會上網大標。認真做本唔看，捱會上網大標。